有些事扛在肩上是压力，需要分担。最好的感情是双方都懂，却不用说出来。两情相悦是喜欢，更是眷恋。眷恋因懂得而生，相伴因思念而聚，走千条路，只一条适合。欲外瞒人，得一人足够。若有若无的联系，是一份随意。四季交替，有人惦念冷暖，心情多变；有人一直包容，心若相知，无言也默契，情若相眷，不语也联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